寿星牵白鹿，老君骑青牛，文殊做青狮，普贤御白象。这巨虫，说不准也是哪位的坐骑。信什么不好，偏要信妖。不遵天道，必降天灾。盘古至今曾见风，不似这风来不善。那场风啊，乱了金刚，惊了罗汉，文殊走了青狮，普贤失了白象，弄得三界震颤。哎，这般法术高强的孽畜，遇见食人的师父是他的福分，却也成了他的灾难。救也救过，罚也罚过，躲也躲过，藏也藏过。先天一旦似，后天一把灰。八爪金龙又如何？动了凡心，菩萨也要吃亏。
吃斋念佛，诵经打坐，又有几个真的心如止水，清净无畏？你看看，这大风大雪的，还要这么拼命，一定也是为了那个玩意儿。哼，你来之前，我算过一卦，你猜猜写的是啥？动不如静，有财无命。既要送死，也不拦你。小西天土地在此恭迎天命人。的小庙没，那里面便藏着你要的东西，趁此地的主人不在，快快取走，切勿停留。
好得很，好得很。他还记得你的味道。那猴活着的时候，只知四处求人，哭哭啼啼。死了还祸及子孙，引得你们一个个送上门来。我这大包都快装不下了。康金龙，你法性已通，出来帮为师试试他的成色，看看这只猴子是否够格做我的弟子。